尊敬的诸位法师，诸位大德同修，大家吉祥，阿弥陀佛。我们老和尚四十八愿讲记学习上一节课告一个段落今天我们来学习海贤老和尚之表法而且我们很有福报所谓内行人看门道老和尚是内行人他老人家手把手带我们向一代高僧海贤老和尚学习我们越看得懂我们就越有信心越有愿力越懂得怎么把佛法的教导用在生活工作处事待人接物当中陈德也常跟同学们共勉这一生我们遇到师父上人是我们这一生了脱生死往生作佛的因缘成熟了尤其透过老人家的因缘我们承传了李炳老承传印光祖师的这个法脉教诲这是正宗的净土因为印祖是净宗十三祖尤其李老将印祖的教诲带到台湾发扬光大台中莲社教化几十万人往生成就的非常的多那可是成就几百尊佛这是相当的殊胜再来还遇到汇集本你看这汇集本还是李炳老传给老和尚的末法异一人修行罕一得道唯一念佛得度生死所以在往后九千年呢众生要靠念佛法门得度当来一切寒灵皆依此法而得度脱那净土当中最重要的经典就是无量寿经可是又有五种原译本每一本内容不完全一样所以历代都有高僧大德在汇集从宋朝王龙书居士清朝魏默生居士都在做这个工作都还没有达到最完善所以我们还是挺有福报透过老和尚这个无量寿经最善本我们得以受持又有黄念老做注解这些缘都不容易遇到还有老和尚给我们完整宣讲四次每一次都差不多1200个小时左右还有海贤老和尚给我们做表法表演师父上人说了这是无量寿经总结版要多深入
海贤老和尚的表法，我们就知道这无量寿经这些教导啊怎么来落实。好，那我们就进入老和尚所教导的这三集的内容。一开始提到这个缘起是在2014年8月10号一连四天呢，香港佛教教育协会发起这个中原祭祖法会，而且呢，这个中原祭祖法会包含清明法会在香港办呢，很早就开始而且人数啊都相当可观少则可能都有6000-7000人以上，多的时候啊到12000呢所能容纳最大量了在这里我们也是随喜我们香港佛教教育协会真的是老和尚福应勿缓老和尚命啊行勿懒你看这么多人参与这样的法会，这个筹备啊准备工作啊那个是很不容易的而且有时候一年呢做三次清明中元还有冬这个冬至当时我们也有机会跟老和尚请教到了可不可以减少一次老人家说不要后来比较有体会了大家看10000人呢都提起对祖先的孝心呢10000人都以念佛为主的30细念呢在超拔自己的祖先超拔有缘的众生呢这个对于消掉众生的共业化解灾难呢这个力量是相当的大的有机缘做啊要尽力去做啊后来在2019年底2020年初啊你看新冠发生了你看那几年呢想做都做不了了而且前面所做的虽然辛苦啊但它对于整个共业的消除啊起到相当大的作用所以老和尚那时候知道了再辛苦啊也要做啊我们现在事后看能了解老人家的考虑了这个众生的业越早消越好啊回到个人回到家庭这个业也是赶快消好啊不然呢拖到年纪大了业报才现前呢哇你到时候要化解是不容易了想精进修行都不容易了所以什么事情啊都有时节因缘机不可失啊时不再来所以无量寿经当中说的何不于强健时努力修善，欲何
大夫啊。我们这一代人呢，应该都可以感觉到啊，时代的变化非常快速，也感受到啊，这个众生堕落的速度啊，也是很快。这个智能手机啊，这个开始盛行之后啊，这个染污的速度是很快的了。所以众生的共业也是越来越强。首先从身体啊呈现出来了，哇，现在身体不好的年龄啊越来越早了，哇，你看那个癌症的情况啊，几乎很少有一个家族当中啊没有人有癌症情况的，这个癌症在承德小时候啊没有听过啊，你看现在这么普遍，这个都是业啊。世间无常，国土为脆啊，大环境是这样，个人身心也是无常的。都要掌握时机啊，强健时努力修善的。我们比方举个例子，失智、老年痴呆的情况，真的小时候也很少听到啊。可是现在这个情况啊，也有不少了。我们的家族里面有没有遇到？有。他们有没有在给我们说法？那也是业呢，世间的事没有离开业力啊。这个业力要不现前呢，要愿力做主啊，愿力要大过业力哦，不然业力一发动哦，自己做不了主。你说哪个失智的人他做得了主了？半点不由人哦，我们已经遇佛法了，又遇到顿中之顿，圆中之圆，佛门第一特讲的念佛法门，你不遇到啊，那还另当别论；遇到了，万德洪明，能灭重罪啊，这么好消业的法门方法。我们有了，就好像你拿到这个阿伽陀药的药单呢，可是问题是你得要去抓药啊来吃哦，有个药单不服药啊，那也没有办法解决问题了，所以还得啊老实念佛啊，还得啊早一点拿到往生的把握。你看2024年又要过了，现在10月了，这个数字大家感觉稍微有点熟悉而已吧，你看都要又要跟我们 say goodbye 了。我们修行人警觉性要高啊，尤其承德过了中秋了啊，这个40到60啊是秋天，这个做人很辛苦啊，穿
穿少了会冷，穿多了会热啊。到极乐世界就没有这种烦恼，没有四时寒暑雨敏之意啊，没有这个春夏秋冬啊，就没这么麻烦啊。好，那过了中秋啊，有时候看到一年要过去了，哎呀，有一种后怕，一年呢，还有几个一年啊，这不是开玩笑的啊。无量劫来稀有难逢，遇到了念佛法门了，今生不将此生度啊，更待何时度此生呢？而且年纪越来越长了，所以我们看到啊，老和尚慈悲啊，尽一切力量啊，护我们到极乐世界去啊，啊，教这个方法，让我们早一点拿到往生的把握啊。哦，这个接下来我们就看到了，老和尚指导我们具体的做法了。哦，每天看海贤老和尚三遍，一万声佛号，一年的时间，哎，真的是真性切愿，越念越想念佛，老实念佛了。信愿行三是资粮，苦海得慈航。好，这都是老人家的苦心哈，珍惜老和尚的苦心，祖师大德的苦心啊，这是有福报的人了。好，不珍惜呢，这个福报就爆掉了。哦，好。那老人家借由这个中原祭祖法会跟我们谈这个题目，这也都是掌握机会。你看来了那么多同修，而且都是全球联播，我们留心看老人家在重要的法会都会发表重要的开示。所以有同修也有提到我就听老和尚阿弥陀经要解我就听这一套光碟一门深入常识熏修因为老和尚讲经六十多年很多都讲得很深入的经教，可不可以呢？承德个人看法，可以。但是老和尚后面讲的一些专题开示还是要听的。为什么？因为老人家会观察我们这些弟子们修学的现况，给予及时的提醒。可是我们假如听的那个光碟是老和尚25年前的、20年前的，那最近的一些提醒就没有听到了。我们要了解，佛法无人说，虽智莫能解。尤其呢这个善知识他有智慧观察我们有没有学偏呢稍微有点偏赶快帮我们调整回来所以我们回想一下一些重要的开示，善学佛法与传统文化，你不善学越学越分别，越学越执着，那就冤枉了。如何善学？要善思维。
要善听，你不能听偏了，听错了，还要懂得思维，包含我们学习这个表法叫善观察，进一步啊，要去落实在一言一行，善言善行，还有开始到传统文化老师啊应该具备的素质，大家听这个题目啊，可不能想说我又不是老师，这个题目好像跟我没关系，那着相了。华严经的精神是什么？老和尚用八个字概括了：学为人师，行为示范，进一步讲啊，我们要把每一个角色能够扮演好，我们都有本分角色哦，要扮演的好，要在这个本分当中积功累德啊，那一定要如老和尚教的，要做之君，做之亲，做之师。不能够做到君亲师啊，那你这个角色要圆满比较困难。那老和尚讲这个主题都有缘起的哦。听到不少家长，孩子不好带啊，老师说学生不好教了，当领导的人说下属啊不听话，好像问题不少。我们在境界面前呢，不能生烦恼。要提起经教啊，这是理智哦，不然我们就会越来越怨天尤人，怪别人。那老和尚听到很多这样的声音啊，就讲了一个主题：做之君，做之亲，做之师。要反思，我现在当爸爸好像有一些瓶颈了，因为我们呢只重视亲爱孩子，没有想到给他做榜样，做之君，以身作则。还有做之君要有使命感，你没有使命感，你的孩子就不励志啊，人生都没有责任感，没有目标这是做之君不能忽略。做之师啊，他每天发生那么多事情，你要抓住这个机会点给他引导啊，你只是每天供给他吃，忽略了做之君做之师了，那这个角色要扮演好不容易了。你对下要君亲师啊，大家现在感受感受，你今天要劝要护念你的兄弟姐妹，同辈的亲人跟同事朋友，要不要做之君？你没有以身作则，你讲的话人家不相信了。要不要做之亲？你常常关心啊，做事设法啊，现在人都缺爱哦。那给予他关爱呀、做之师。你这些机会点慢慢引导啊，人的悟性才会出来啊，才会提升呢、所以老和尚这些法要啊，我们都要在境界当中用的。你不提起来都不知道问题出在哪了。有这些教诲一关照，看到自己的差距了。
看到问题点了，不止不会抱怨了，更有动力。哎呀，这些都是我要好好下功夫的地方。好，所以刚刚跟大家提到的，还是要对于老和尚每一次重要开示要重视，那都指导我们修行了偏颇处。那老人家这一次的法会跟我们谈海贤老和尚的表法，哇，那给我们树立一个很具体的榜样啊，德比于上啊，则知耻。我们德行跟这个成就的人比我们就羞耻心就起来了。所谓忏悔业障，哎呀，惭愧惭愧，惭愧奋发改过。当然也是要尊重己灵，海贤老和尚能有这样的成就，那我跟他一样都有自信，他能做到我也能做到，这个信愿行，第一个信，首先要信自己，自助者天助，你要相信你自己，要帮助你自己佛菩萨老和尚这些助缘，海贤老和尚这些助缘才进得来，假如我们不相信自己的，边学边摇头，哎呀，这个我不行，那个我不行，那这个就变得扶不起的阿斗了，好的缘我们都自己自我否定，那就形成障碍了。这个怀疑是很大的障碍，我们不怀疑自己，好，所以老和尚讲到了我们应当怎样来学习，永失己并不长，这是具体怎么来学，有一本这个来佛三圣永失己，这书也内容也不算太多，还有光碟也只有50分钟，现在还有同学好人做到底还做成动漫呢，这个动漫有个好处，小朋友从小可以以闲工为榜样，小朋友的善根不可思议的，老和尚讲经不是提到一个女孩7、8岁，看到爸爸在念阿弥陀经，请教爸爸，爸爸一讲西方极乐世界的情境给他听，他说太好了，我要去，爸爸说那这个要阿弥陀佛来接你，你就能去了，你只要恳切念佛，阿弥陀佛会来接你的，结果他10岁就念了差不多3年了，阿弥陀佛就来接他了。我们听老和尚讲经这个3年这个数字好像听了蛮多次的那包含净土圣贤录里面很多往生西方的前辈们也都差不多3年，不是因为身体不好的问题了都是念了3年了，一念相应一念佛了，念念相应念念佛了，感应道交了。
又放得下世间了，不留恋世间了。那阿弥陀佛怎么忍心我们在这受苦呢？哎，就接走了。哦，那海贤老和尚呢？那是他还有任务。哦，这个老人家说，我叫老佛爷带我走。老佛爷说，你还有使命啊。哎，你看我们听这一段呢，要感恩呢。你看阿弥陀佛贤公啊，都为了我们的成就啊，表演给我们看了，不能让他老人家白表演了。人都要有情义啊，不能辜负这些高深大德一番苦心啊。包含哦，你看到现在失智的人多了，那就做不了主了。他也在提醒我们了，你现在赶紧精进念佛，一来业障消除，果能一向专念，自然垢障消除。再来呢，你就提早拿到往生把握了，那你的心就安了，这些业报也不会现前了。哎，我们世间常说啊，做事要什么样？要稳妥啊，不能掉以轻心啊，更不能侥幸的心啊。哦，不能把往生看得太容易，当然不能看得太难。看得太难太过了，你看得太容易不急了，那都是问题哦。这个易行道是比其他法门容易哦，不是它很容易就往生了。老和尚讲经当中啊，真的印象比较深哦，有提到啊，这个为什么要扎根呢？你不扎根，你心量太小了，哎，你的冤亲债主看出来了，铁定啊，变现哪个人，借由哪件事啊，哎，让你生烦恼了，障碍你啊。所以扎根，扎什么根？德行。有德的人能包容。一包容啊，有事就变没事了。不能包容，还计较，脑海里常常啊，还会想到很多人，升起一种埋怨心。假如我们现在还有这些情况啊，要小心啦，你别侥幸啦，接下来啊会遇到很多障碍啊，不要掉以轻心啊。现在为什么没事啊？三善道消福报，还有福报，所以看起来还顺顺的，你等福报消的差不多了，心量又没打开，德行都没扎根，哇，那冤亲债主啊，要让你生烦恼，易如反掌。你就陷在烦恼里面去了。比方说，一下子身体有个什么情况呢，担忧的半天。这个我执太强了，没有放下。扎根呢，最重要的是放下贪嗔痴这些习气呀。不是说你扎了多少年，佛法重实质不重形式啊。重要的是要扩宽心量啊。
要放下这个我执啊，我执放得下，贪嗔痴慢疑不起作用了。好，所以真的哦，修行也是考验我们的做事的稳妥啊。儒家也说，凡事预则立啊，不预则废啊，要规划好，要准备好，不要掉以轻心。所以老和尚希望我们好好用功，一年拿到往生的把握。你真肯这么用功了，阿弥陀佛，清净海会众菩萨都知道了，都会加持的，感应不思议啊。哦，你看我们贤公叫海贤老和尚啊，这海会圣贤啊，这就清净海会众菩萨了啊。当然这个我们也得往生才知道啊，就这个是承德现在想到，好像这个老人家的法号就有透了一点消息出来了。所以我们观察不能粗心大意哦。好，老人家提到了这个贤公的弟子印智法师啊，到香港把这些东西交给老和尚，他老人家就连着大概有一个星期看了30多遍了，看得非常欢喜，劝大众学老和尚，每天光碟看3遍，念佛号10000声，一年不中断。这个刘树云老师配合老和尚你看这个颜回配合孔子教学这个刘老师就是这么干这个承德很惭愧还有一些教学任务不过这个念佛还是要重视的工作多这个佛号要多多益善，不能因为工作变成借口了。尤其这个应主说，行住坐卧，穿衣吃饭，从朝至暮，从暮至朝，一句佛号不令间断啊。养成这个习惯了，要念10000就不是太难。但是假如你念了1年了，还是10000那你把它当作业交了哎呀，终于念10000了这不是这样的，你一定会念得相应，会越念越想念，自己会增加的而且一有时间就念我们有一位同修他这一段时间呢就猪不离手常常提醒他念他观察自己的状态本来比方说进办公室坐下来旁边有人就很想找人聊天这个佛号念多了现在坐下来一有时间就想念佛。我们有没有坐下来就想找人聊天的状况假如有关心为要自己的心还是不安定
很浮，就想找人聊聊。真正呢，重视自己的道业呢，都能感觉到啊，听经不够，念佛不够啊，会往后退的。关照自己的状态啊，要深入啊，你常常要找人家聊啊，这个心都是不安的。甚至于是什么，很喜欢呢、探听事情，这样的心都很不清净，这些都是习气有。这样都不是净土为归哦，要归心似箭，一个方向西方极乐世界，一个目标见阿弥陀佛。真的要处理事了，把真心提起来了。那你处理什么事都是积功累德，那是助修，也跟净土为归相应。没事赶快佛号提起来了，正住双修。我们要检讨啊，修行不能够不断提升的原因在哪？就是间断了，就是夹杂了，这是关键点啊。所以华严经做比喻让我们感受了，如钻穗取火，钻木取火，用这个来比喻修行，因为修行的目标啊，就是要得清净心，就是要开智慧，结果呢，这个钻木取火，火还没出来啊，就休息了。这个火势随止灭了，本来那个温度快要可以燃起来了，你一休息就退回去了。所以懈怠者亦然，修行最怕懈怠，间断夹杂，功夫就退回去了。所以得把关键检讨出来啊，我们才能突破，才能提升呢。所以一定会越念越想念，不会那个一万一直停在那里啊。好，那老人家指导的这个方法啊，每天光碟看三遍，佛号一万声。一年不中断了，就是古人教给我们读书千遍。这个看三遍哦，不能要走形式哦。看三遍是要效法海鲜老和尚哦。你看看看啊，你看他老人家说的吐我一脸口水啊，就当帮我洗脸了，打我一个耳光啊，就当帮我搔痒了，那看这个看完要练了，忍辱功夫要练到这个程度啊，这个才是看的目的吧，都不能走形式哦，那这样看下来，一年一千遍了，其意义自现了。这个可能看看看你看得专注了啊，看得效法了，海贤老和尚就到你梦中啊，可能摸摸你的头了，哎呀，孺子可教也呀、甚至给你摩顶受记。
哎，哦，所以啊，假如我们还没有梦到海贤老和尚，可能还是走形式了，哦，不然这个感应很快的。哎，好，哦，那一天哦，遇到一位同修，啊，这个他刚好看到那个《了凡四训》呢，啊，讲到了这个子贡啊，俗人不拿俗经，子路啊，怎能于逆啊？这个人快要淹死了，子路奋勇救他了。人家送他一头牛，哦，孔子肯定子路，批评子贡，哦，那这个同修他听完这个故事啊，他就有疑问，哎，子贡这样也挺难得的了，他俗人不拿俗经啊，哦，哦，在《了凡四训》里面是讲到啊。流弊的问题，哦，因为子路啊救人很勇猛，人家一送他牛啊，这个社会大众就觉得哎呀，真是好心有好报啊，哎，带动那个风气了。哦，从表面上看，哦，好像子贡比较高贵了，哦，很难得了，连俗经都不拿，子路还拿了牛呢。但是对广大的群众啊，起到一个善有善报的作用。哎，子贡呢，他不收俗经啊，有可能造成后面俗人的人有挂碍了。哎呀，人家子贡都没有拿呢，可是我假如没拿，我可能经济上过不去了，他在救人就有犹豫了，流弊就会出来。以前救人，反正国家会补贴回来了，他没有挂碍了，这是流弊啊！哎，结果这个同修啊，他还不是很能理解，但是他又很想通孔子的这个用意啊。当天晚上梦到孔子了，啊，孔子告诉他，子贡有私心。哦，这从心地上看了，啊，可能子贡有什么，借由这个事啊，让世人呢很崇敬我，哇，你看我连俗经都没拿，他可能有夹杂名闻利养在里面的利养心，因为他太有钱了，可能钱不是重点了，他有好名之心，哎，哦，这。确实会有感应哦。好，哦，诸位仁者，哦，改天你梦到海贤老和尚，哦哦，我们下一次课程要举手分享一下。哎，好，好，奇异自现，哦啊，这么用功，啊，一门深入长时熏修了，所以纵然不能开悟啊，对于净土法门一定是坚定的信心，啊，还有愿心，啊，所以信愿呢不会动摇。哇，往生与否啊，在信愿之有无啊。啊，往生品位是持名之深浅。哦，所以这个就拿到往生的把握啊，信愿有了，哦，所以一直下去啊，肯定得功夫成片，哦，得功夫成片呢，就有把握往生，哦，就做得了主了，哦哦，我们这一生当中啊，学佛就没有白学了。啊，这一生，啊，就
办了这个出轮回的大事了。当然没有往生了，又被无常给吞了，就又不知道退到哪里去了，所以不受后有了，我们不能再投胎了。那人的疑心啊，不容易去掉，所以有近代的当前的榜样，其实对学佛的人重要，没学佛的人更看重这一点。好，所以贤公的表法这也是大慈大悲了，因为他那么高寿啊，一点病都没有啊，往生前一天还干了一天活，这个很明显的，那是他自在走的了，身体还那么好。老和尚碟片里啊，跟永思集里头呢，有许许多多我们应当要学习的，跟大乘经典没有两样，所以我们要用十分呢真诚恭敬的心来学。别人问他的成就，特别是他高年112岁，而且是头脑清楚啊，动作敏捷，不输给年轻人。我们看那个光碟片呢，112岁，有客人来了，上山摘柿子，而且知道可能弟子们在担心了，他安人家的心，放心啊，我念着佛呢。还有人家送他的衣服啊长了，112岁穿针线啊，自己缝啊。你看对现代人来讲，看了就是叹为观止了。所以这是怎样修成的他老人家总是说这些都是得自于严持戒律，老实念佛，这么得来的。所以严持戒律功德非常大的，而且你持戒人家看到你有信心佩服，也增长大众的信心了。而且我们观察这个贤公特别孝顺这个在菩萨戒里面呢，孝名为戒义名自止孝心提起来没有作恶的念头跟行为了，德有伤贻清修当孝于佛，常念施恩，这个孝对父母延伸到对佛菩萨，对自己的老师了。不能给佛门丢脸了，不能给老师丢脸了。所以常念着恩德的人，常提起孝心这个就是持戒了。所以老和尚说，戒的根本孝亲尊师，这个是大根大本。持戒要从这下功夫才有根基要百善孝为先呢。假如孝都没有扎下去的，那其他的德行就没基础了。那要持戒，那不容易了。
哦，你看十诫第一个不杀生，不恼害众生。啊，我们都恼害父母了，安不了父母的心，我们怎么可能不恼害他人呢？哦，所以这个持戒啊，要从孝道下功夫。啊，你看，物虽小，勿私藏；狗私藏，亲心伤。哎，什么东西都先想到父母，他不自私了，更不可能去占有东西了。哦，那孝悌也者，为人之本。他有这个孝的基础了。他又懂得爱人了，哦，所以有传统五伦八德的基础啊，哎，这个要持戒就不困难了。啊，贤公他们那一代啊，哪怕不识字啊，家庭社会啊，都有传统文化的氛围啊，哦，所以应祖讲啊。事有真如，方有真身呢。哎，他有这些做人做事的基础了。哦，尤其呢，又有提到啊，老实念佛，哎，他才能100多岁那么健康，那是福报啊。哦，所以劝发菩提心文说，暂持圣号，胜于布施百年呢。哦，这句佛号，这个福慧双修啊，福慧增长啊，啊，增长的速度还很快哦，啊，哦，所以这个啊，他老人家福报这么大啊，这么健康啊，哎，也没有离开念佛，啊，从20岁。老师教他呢，念了92年，哦，是这么得来的。哦，他那个时代啊，跟我们相比啊，啊，这是100年前。啊，100年前中国传统文化走下坡，衰微了。虽然衰啊，比我们现在好太多。哦，真的啊，那个时候啊。还有戒律啊，戒为无上菩提本的。哦，我们学佛啊，不离戒定慧三学啊，因戒得定，因定发慧啊。哦，所以戒是无上菩提本。好，哦，啊，听老一辈的人说啊。那个时候受戒是53天呢，将近2个月。我们这个时代受戒只有30天，1个月打对折了。听说现在受戒只有1个星期、3天，甚至于1天，哦，3坛大戒就受完了。这个佛制定的，祖师制定的，哦，还是不能轻易改，哦，都有他深远的考虑啊，哦，受了戒之后啊，戒律是什么呢？根本都不知道，哦，那这个受戒1个月啊，戒本呢，啊？传戒师父，啊，也不过念一念而已啊，没有时间细讲，啊，带着大家把沙弥律与比丘戒、菩萨戒啊念念，啊，轻描淡写说说，哦，好，啊，这个啊戒律啊，哦，还是要重视起来。哦，当然，哦，这几十年了，在佛门，哦，也有
这些高僧长老啊，重视戒律的复兴，所以后来啊，老和尚之后啊，有啊跟这个果清律师啊这个缘接上了，老人家是啊果清律师啊金刚般若的老师。因为果清律师在俗家的时候参加了李炳南老师办的内典班四年深入经典当时是六个老师八个学生八个学生都很有成就所以不在人多在能成才哦。那老人家听到果清律师他还有其他依止他的弟子们都严持戒律所以老人家听了特别欢喜然后就邀请他们到香港我有到机场去接那时候我还没有出家我记得当时候接待还帮他们洗钵听说洗一洗可以结出家的缘结果这个果清律师看到老和尚马上就顶礼我们看当时候看了也是印象很深的他是也是律宗一代高僧哦，看到曾经教过自己的老师，他马上就行弟子礼了。老和尚马上一把把他扶起来。老人家说：“老法师不可以啊，不可以啊！你看，师父也很尊重这个果清律师啊。”马上要把他拉起来，不可以，不可以。这两位高僧这，这个相聚啊，这种表法对我们这些弟子啊，真的是终身难忘啊。那个果清律师听老和尚讲话，那个表情就像一个小孩听父母讲话一样。非常的专注啊，这个都给承德啊留下很深的印象所以当时老人家也强调了老和尚强调这个重视戒律这个佛法能够兴旺起来了那也特别指导我们尽忠啊除了五戒十善之外这个三福六合三学六度普贤十愿就是我们的戒所以随时起心动念一言一行呢要跟这五门行门相应要跟六度相应跟普贤十愿相应那这个承德因为今年有去受戒那我们是在佛恩寺受戒的台中佛恩寺那我们德界和尚呢是上中下兴律师这个跟果清律师齐名的那也是老和尚李请啊帮承德圆顶的剃度师所以这个也感谢佛菩萨加持刚好承德空出时间的时候也是自己剃度师是德界和尚他不倒单呢超过五十年了这个是功夫包含
教导我们的教授阿舍里上本下音律师，他专门讲戒的所以整个我们这个比丘戒250条他一条一条给我们讲解的看到这些长老我们是很敬佩的都在带头振兴戒律还有这个结摩和尚是上法下藏律师所以我们受戒是45天都是很用这个南山律就乘船弘一大师这个南山律来受戒好那老和尚呢进一步提到了戒律是佛的身就是他的身形行为佛的形象禅呢是佛的心这个论经论是佛的言语前面我们学过三学一缘呢这是古德把释迦牟尼佛49年所讲的一切经分为戒定慧三学戒就是规矩人不能没有规矩佛弟子要像一个弟子的样子那就是要像佛的样子学佛嘛那我们佛教是本师释迦牟尼佛传的他是我们的根本的老师所以老和尚特别强调你学佛要认识释迦牟尼佛你才不会学错了那学释迦牟尼佛学无量寿经也是学阿弥陀佛学就是效法越学越像那这个就要自己检查咯有没有越来越像佛的清净世间越来越放得下了有没有像佛一样越来越慈悲了越来越替人想了因为是心去做佛嘛我们的心有没有跟真心跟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越来越相应了这个师父领进门呢修行靠个人呢这个就要自己检查了这个佛在世的时候一生表法给我们看一切时一切处你细心去观察他跟一般人有什么不一样为什么世间人对他那么尊敬灭度之后就是外国人说的这是外国的算法是2500年当然这一点呢这个黄念老也有说过这个印度因为毕竟有这个战乱在那些时期可能那个做记录会忽略掉了所以他们因为集结然后在那个叶子上做记号假如战乱了可能就没有做了所以比较准呢可能还是一中国因为中国特别重视历史
哎，是周哪一年，哎，你一算很清楚了，啊，3000多年了，哦，好，现在人提到佛陀啊，还是那么样的恭敬，啊，这是大德，德行的感召，德行啊，就显示在戒学里面。所以古时候律宗禅宗教下，这叫三学啊，律宗啊学规矩，规矩啊是根本，有这个规矩啊，可以学禅，可以学教，没有这个规矩啊，禅跟教啊都学不到啊，戒是根本嘛，我们从这里啊再延伸开来，一个人从小啊要学规矩啊，他之后啊才好学佛啊，他才有基础啊，家庭教育是根本的啊，学校教育啊是家庭教育的延续啊，社会教育是家庭教育的发展啊，宗教教育啊是家庭教育的圆满。你看学佛啊，哎，要有家庭教育的根基哦。哦，所以啊，诸位仁者啊，你们的孩子孙子啊投到你们家，这个姻缘都不一般哦。哦，你们可以从小啊，哎，给他们很好基础。好，这个印光祖师有讲啊，一个家要兴旺啊，人家欲兴呢，必由家规严整开始啊，这个家欲败了啊，必定是由家规啊颓废了，无规矩不成方圆的哦，所以这个家教重要，而家教当中啊，身教为先哦。这个刚好啊，汉学院啊，预科班同学啊，他们刚啊开始第一门课程，刚结束了啊，哎，结果跟他们的父母啊交流啊，都很注重啊家庭教育。哦，所以这些孩子，能够走到汉学院来呀，啊，都不是偶然的了。哦，没有前面这个家教的因缘呢，那不受这些财色名利染污啊，就很困难了。哦，而且确实是爱护孩子。这个家人卦，这个跟家庭教育很有关系啊，家人有严君焉，家庭里面也有君哦，也有领导者哦，父母之位也，所以父母一举一动啊给孩子做榜样啊，所以言有物啊，这个都家人卦里面的，行有恒，我们都听过言之有物啊，哎，你讲话都没有乱讲，都是理智的，没有感情用事的，都是符合经典的，一言一行都是跟经典相应，哎，这个是家人卦里面的教导的，
哦，那他就随时给孩子做好榜样了。哦，那佛啊，为什么他离开三千多年了，佛弟子还是这么敬佩啊？佛的身教，他完全做到了。啊，我们佩服的五体投地。好，哦，所以这个要有戒律的基础啊，这是真的，不是假的。达摩祖师到中国，只传一个学生慧可，一生就遇到啊这一个学生啊。教下就多了，教里面呢有天台，有贤首，贤首就是华严宗，有华严啊，法华宗、三论宗、法相唯识宗，还有密宗，还有净土宗，啊，这都属于教。所以大乘教下有六个宗，啊，大乘有八宗，啊，禅跟律之外，这个六个宗啊属于教下，而且呢，这个六宗啊，宗下面还有分派，啊，教下呢是从经典入手，啊，真的搞清楚、搞明白。啊，我们的信心呢才升起来。哦，然后学戒、学禅。啊，因为戒、禅、教是一而三，三而一。哦，你不能说把它分开了。啊，禅是心，教是言语。啊，那言语也是从心出来的。啊，律是行为，那行为也是从心流出来的咯。哦，所以教中有禅有戒，戒里面有禅有教，禅里面也有戒也有教，一体。哦，人有心有身有言语。啊，教是言语，律是身的行为，禅是心，是真心。智慧之心，哦，所以这三学一体啊，佛法就兴了。啊，如果各个独立啊，就是现在这种风气啊，哎，现在分家了，三学鼎立，而且啊，自赞毁他，真信徒，真供养，互不相让啊。达到极处啊，啊，就是内讧了。啊，内讧啊，用现在的话说啊，内部斗争，啊，争权夺利啊，那这样佛法就亡了，啊，不是兴了，啊，就是灭亡了。好，哦，我们看到这一段话呢。也想到啊，《劝发菩提心文》说的，正法、相法皆已灭度，仅存末法，有教无人。啊，邪正不分，是非莫辨，竞争人我，竞逐利名，举目滔滔，天下皆是啊，争名夺利啊。哦，所以佛在世的时候就讲了，末法当中啊，有弟子啊，看到佛法衰败啊，升起菩提心了，啊，升起使命感了，哦，所以境界没有好丑，看自己怎么用心，哦，哎，看到衰败。那我要正行，从我做榜样开始。
从自己的团体做榜样开始。哦，当时在庐江，啊，老和尚指导的和谐社会，从我心做起。哎，从自己啊，这颗心呢，从我家做起，啊，从我镇做起，啊，有这样的使命感呢，这就是菩提心了。大家对佛法的信心扎在哪里？扎在我的身上，扎在我的家庭团体，我们来做表法。哦哦，所以刘树云老师很有担当哦，他建设六合团队、六合小院，给我们表法，给大家信心。啊，这个都是我们呢，啊，值得效法的地方。好，而这个末法，法比较弱了，所以我们自己呀，啊，要立得住，不能卷入是非，更不能呢去搞名闻利养，比方说听到，在批评，在讲谁谁谁不好，一直在讲，你要避开了，彼说长，此说短了，大家假如冷静观察，一直在攻击某个人、某个团体，他一定是有他的名利在里面，好像要把别人贬下去了。你这么做啊，就不妥当了。我们显正破邪，要把错误的做法讲清楚，但不要做人身攻击。不要针对某个团体一直攻击，除非他已经是邪教了，大众判断不出来，那这个要显正，假如他是在修行过程呢，可能有一些状况了，我们去提醒了，不指名道姓，也是希望能不能起到一个护念的作用。所以实在讲啊，你是因为名跟利啊就攻击别人了，这样的团体啊，很短的时间之内一定内讧。他们现在为了要谋名利了，共同要谋名利了，可以合作。等哪一天呢，他们的利益怎么样？利益有冲突了，一定互相攻击。所以啊，大家都要会判断。常常在攻击别人的，迟早他们内部要互相攻击。老和尚说的，学佛首先呢，学厚道，从言语上不对人人身攻击。普贤行第一个。礼敬诸佛，他哪怕再怎么错，他有佛性啊，你还是要礼敬他。其实更重要要礼敬自己啊，你夹杂着名利了，已经不礼敬自己了。所以我们处在末法，不只不能同流合污啊，我们还要是一股清流，能够显正破邪，这应该也是老和尚对我们的期许。
所以老和尚有一段六合敬祈祷文，我们也要受持。今天摔到极处啊，如何能够把它再复兴？佛菩萨慈悲到极处啊，让海贤老和尚为我们做个榜样，学佛的榜样，学净土法门的榜样。他是学佛跟学净土法门，贤公是榜样，太重要了。他出身清寒，贫农之家，所以从小没有读过书，不识字，应该是从小就跟着大人呢、在田里面生活，所以他对于耕种啊很内行，从小跟老人学的，一生从事于耕种的工作，出家之后啊依旧种田，从古代这个佛门是一日不作一日不食，都有劳动。寺院里面呢有几亩田，他年轻喜欢工作，工作很熟悉，有体力，开荒，附近荒地很多没有主人这个土地山林里头他把它开辟种粮食不然浪费了。开了多少开了十几片荒山总面积加起来100多亩种植的粮食、蔬菜、水果那个数量非常可观他没有拿去卖钱，除了道堂需要之外都拿去救济贫苦这修布施持戒布施、财布施、法布施、无畏布施，他通通都在做这个尤其他们所经历的年代还有饥荒的救了很多条人命了由于时代不一样所以出家受戒之后我们相信他跟我们的想法会相同早年我在美国先后成立30多个净宗学会每个地区同学们聚集在一起主要都是华人修净土的。一个会人数不多，多的顶多100多人，大概没有超过200人的。少的20-30个人。我给这个会最早写了一篇缘起，里面提到我们严持戒律5科3福是我们学佛最高的指导原则，出在《观无量寿经》上这个三福，第一孝养父母，奉事师长这两句话是根，一个是孝，一个是敬，孝用父母做代表，敬用老师做代表，尊师重道我们的生命得自于父母，我们的慧命得自于老师一生有所建树这两个恩人不能忘记所以孝是中华传统文化的根，敬是中国传统文化的本所以我们用植物做比喻本就是主干，从根而生起来的在这个主干上它有枝干，从枝干再分条，再有枝叶花果所以从哪里来的都从这一个根本发生的
哦，这一段很重要了啊！不抓住根本呢，就舍本逐末，本末倒置了，学了一辈子没有根，那就可惜了。哦，所以孝亲、敬师都是中国传统文化的美德啊，是中国传统文化的根基。好，我们刚刚也说到了啊，这个孝名为戒啊，一名至此啊，老和尚也是强调啊，他这一生的成就这一句话，我们要放在心上哦。老人家说的，就是念念不离孝亲尊师，才有这样的成就。哦，因为孝亲尊师的心一提起来，这正念现前，愿力现前，邪念自然污染不上。哦，好，今天时间到了，哦，那我们呢？因为大家家庭啊、工作的情况啊都不一样，所以大家有空啊多看闲工的这个片子，然后每一天一万啊，大家一起努力啊，哎，我们看，这是三堂课啊，我们学习下来啊，这个信愿增长多少啊？这个我们自己要检查。哎，最好是啊，把每天念一万声养成习惯。啊，只可增加，不会再退回去了。养成习惯了就不难了。好，哦，那啊，感谢大家的参与啊，我们一起来念回向文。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好，大家夜梦弥陀啊，再见。